对呀、啊，要开去哪里？好了，好了，拜拜咯，挖怎么车子载车子？嘟嘟变形象，嘟嘟好像是火车哎、欸。哇，那个是船哦！哇，那个船开在沙子的上面。哇哇，沙子开到上面游啦，船上面跑进沙子啦。超级忙碌的工程师。哇，又有一个小朋友加入了。Hello， 我也是一个。对啊，那个是蓝色的船耶。对啊。那车子可以停在他的肚子中间吗？白车车，哥哥弟弟跟你一起玩。妈咪，我给你玩开车。不要，爸爸弟弟不玩。你还贱。那你跟妹妹一起玩好不好？